小恩，你没事吧？小恩，你没事吧？走，我带你去医院。小恩，露露，小恩长得实在太像你了，像你那个去不夜城之前的样子，是那么清纯。我对不起你。 我更对不起小恩，我以后不能再来看你了。小恩，我要离开麦城了。是和他一起吗？嗯。哦，这是我家的祖传秘方，以后我就不能给你做卤味了，还是你自己做吧，就好像我在你身边一样。 大贵哥，大贵，我还是原来的秀芳。秀芳，大贵。 哎呀，大贵跟露露这回总算是有情人终成眷属了，然而深爱大贵的小恩死了，深爱露露的齐志成也死了，太多的人因为他们的爱而受伤，他们还会得到真正的幸福吗？嗯，得知露露没有死的刘督军能这样轻易的善罢甘休吗？来，好好好，菜来了。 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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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可是有婚约在前的。啊？爹，您这是？哎，有话慢慢说。您脸上的和气呀、啊？李局长，不是我不给你这个面子。哎，是是是，这个人差一点拐走了我的姨太太，我得把他带回去好好审一审。